还说人家投名状就已经暗讽陈之汉，你舔共卖台，现在说人家统促党，哇，文家哥时代变了，好不容易解脱出来，又要把人塞回去，你到底有多喜欢民进党，恶心你啊？你们只有盲目崇拜吗？跟他进行理性思辨的能力都没有吗？任何对馆长论述认同的人，你就是盲目崇拜。他说只剩盲目崇拜，意思是说你都是啊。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杨文佳就是黄光芹的老公，那当然夫妻同心。黄光芹讲了陈之汉是所谓的投名状，馆长很不爽，所以为了这事情呢，其实大家就开战。结果话还没讲完，火还没烧完，就在7月29号的晚上，杨文佳又回击了馆长，本来要下去，结果呢烧了一个更旺了啊！中华民国的政党竞争，两岸议题是无可逃避的。讲得真好，两岸议题本来就不能躲，但是过去国民党的统独光谱跟民进党的统独光谱是非常非常显著的，国民党常常被抹红，即便这样，国民党也没有把中国国民党的中国给去掉，他们依然披着这个在选，这个叫做政党神主牌。那民进党他就是坚定的要台独，民众党过去曾开放态度，但柯 P 有一个定调叫两岸一家亲，我直白说了，民众党在两岸本来就弱。我不是要批评民众党，但是我讲的是事实。我曾经有个名言嘛，国民党的两岸装死，民进党的两岸在假死，那民众党的两岸呢，妄死。对于柯文哲来讲，模糊对他是有战略空间利益的，因为本来绿蓝各站一边，在两岸里面，民众党走在中间是对的，所以这个逻辑是这样。但我觉得这没有什么好批评的，这本来就是每个政党选择的角度，但也因此让民众党有非常多元的两岸色彩。看事情要看到实处去嘛，国民党是装死没错，但是至少让两岸怎样有一个基本的和平空间呢？难道要打仗吗？坐享其成，还在那边做两边各打50大板的事情，所以我觉得这个批评很奇怪。首都市长蒋万安，台中市长卢秀燕卢妈，两个讲什么？这是台湾人的胜利，这是台湾土地的光荣。他为什么不讲这是中国人的胜利？这是中国人的光荣。这是在讲什么？两岸分治这么久了，台湾自己的选举高喊台湾人的胜利很正常啊，难道我们这场选举是全中国人一起选吗？是两岸14亿同胞一起选吗？我搞不懂啊，这到底在扯什么？他们变台独了吗？刚才扣黄光芹台独，他是台独吗？他是对中华民国的宪政体制，对台湾这块土地最起码的责任感。你没有这个责任感，你没有这个认同感，你在那边选什么？所以阿管希望两岸和平交流是对中华民国没有责任感，高喊大陆14亿同胞是根据宪法因应国家统一之前的需要。第11条，自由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义务及其他事务之处理得以法律特别为之规定。那既然是中华民国的大陆地区的老百姓叫大陆人民，那请问不是同胞是什么？依照宪法就是同胞啊，你在那里叫什么？怎么会这样解读呢？要讲宪法大家来啦，我告诉你啊，林北不要怕的啦，不要躲在什么资深媒体的头衔后面，整天在那边道听途说，讲宪法嘞，妈的，我就讲一个直白的啦，民进党造谣我还不生气啊，民进党就是一群垃圾，今天是怎样轮到自己人造谣，在野自己还造谣自己。你在哀哀咩咩讲东讲西，就是奉送那个不负责任的民进党，因为大家恐惧中共对我们的武力侵犯，让他送分给他。什么东西啊？台湾人今天终于站起来了！我下乡干了20几场，真的去发田，真刀真枪的，然后里面破解了多少民进党的洗脑论述，破解了多少民进党抹红论述。师大大选，蔡博士说，历史哥在大罢免里面也有功劳啊，里面在对干民进党的笨色论述的时候，请问你在哪里？结果你拿这个来修理阿管。我作为一个台派的，我从来不把中国人挂在我嘴上，我讲的都是台湾人。可是你看，我从来不会拿真台派论述去怎样去恶心人家，又不是民进党，所以我不会拿民进党那一套去情勒别人。我不懂的是，为什么今天要把火点得那么烈？有需要这样子吗？我们做的事其实很简单嘛，就是你可以不认同我的论述，你也可以不认同中国人论述，可是你不要去情勒人家，要只能非黑即白，你也不能拿选举去绑架人家。馆长也不是政治人物啊，你为什么可以去绑架他呢？然后你绑架馆长绑不到，你还拿黄国昌去绑架馆长，你就说黄国昌绑架馆长这事情，为什么馆长会那么生气？你要用意识形态凌驾在事实之上，那我们大家就来对论。反正这个时候到823还有点时间嘛，我们这边吵架也不影响823的投票嘛。
也不要讲说馆长不选，我没有反对他去中国做生意，但是他作为一个生意人，一旦开口讲具有敏感性的政治语言的时候，我就必须要回来保护民众党长期的两岸论述立场。哇，这帽子也戴太大了吧？他说不要讲说馆长不选，一个不选举也没有加入民众党的人，对民众党只有出钱出力的人，为什么要被民众党绑架啊？民众党不就软性政党、柔性政党，他本来就每个人都可以有自己说话的空间啊。那为什么一个连民众党都没加入的阿拐要被你们骂呢？黄国昌怎么讲？大家都知道，有中华民国的国民，但我们是生长在这块土地上的台湾人。然后所以说对岸是同胞，然后就是背叛中华民国吗？我不知道你讲的中国人，你或许你的定义、你的论述我都尊重啊，不要来我这边打人。喜欢那个论调就去，我也没意见。我跟馆长就访问他一次，我跟他也没有什么相似啊，就这样。直接切割哇，这刀很硬啊！哇塞！而且先问一个问题啊，请问是你们夫妻先开干人家，还是馆长先开干你们？我没有说他讲的不能讲，在中华民国最伟大的事情是什么？什么都可以讲啊！是，那你这样人家统治党干嘛呢？那什么都可以讲，他背后的政治市场有多大，各自去负责。对啊，阿姆格安内吗？民众党的民意调查34个月以来降到最低点，发生了什么事？所以民众党的民调降到最低点，馆长的事吗？民众党民调要靠馆长这样子吗？到底在讲什么啊？讲到现在都在情勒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啊？民众党换了党主席啊，本来就要重新凝聚支持啊。我讲个很死白的、很追星的话，请问黄主席有柯主席的影响力吗？这句话很追星哦，很直白哦，很靠北哦。可是大家心里都知道，就不要再戳了嘛。民众党影响力下降，很现实的就是换了党主席要重新凝聚支持嘛。我不是要贬低黄国昌主席，我非常欣赏黄国昌主席这段时间所做的事情，做的真的是太赞了。所以你看，我们讲政治论述这样哦，有些话我们含在嘴里就算了，但你真的要这样讲破，你怎么想想看，4个月以来降到最低，是哪份民调啊？是什么原因呢？是馆长吗？所以我讲一个很实在的问题，今天不是黄主席做的不好，而是柯主席的高度本来就比黄主席高，这是一个政治现实问题嘛。你给我一个解释，还要解释？我操，厉害！中情做一个记者，为什么不能问黄国昌？他是党主席，两岸路线你有什么看法？不能问哦。来，不是不能问，是黄光芹在问的时候是问黄国昌馆长，不是问黄国昌国昌。好吗？他是说黄国昌，你怎么看馆长这件事？怎么会这时候？这个滑坡的很厉害哦。你明明是逼问黄国昌馆长的问题，现在变成说怎么不能问黄国昌？你去跟国外人讲，中华民国就是中国人，是吗？我再请问一次，是吗？你这种统促党的论述，连国民党都不要，你来这边叫屁呀！所以 Republic of China 那个 China 到底是什么？这个论述是民进党论述啊。其实照宪法就是中华民国就是中国啊，没办法，我们的问题是在联合国 UN 1971年2758决议文的时候，联合国的裁处就是驱除蒋介石及其非法代表所窃占的联合国席位，恢复中华人民共和国及其代表的合法权利。你还在讲下去吗？那请问中华民国到底是什么国啊？不就中国，只是因为我被驱除了，驱除久了大家忘记了。作为媒体人，你不去扩散这个论调，你不去把事实讲清楚，然后呢，你主观认定中华民国台湾只能讲台湾人，那怎么会变这样子呢？这叫民进党陷阱。民进党陷阱就告诉你，你的认同只能有一种，你如果不是台湾人，你就中国狗。你要叫人家叫屁！今天馆长说他是台湾人，但他也是中国人，哪里是统促党论述？投名状就是你你的有关两岸论述叙述内容的行为举止，它是一个形容。你如果认为不对，你就否认它嘛。啊，所以那你可以随便指控他吗？帮他否认啊，哪有什么不对？你说这形容不对，国昌也帮他否认啊。哇，为什么他敢讲？蒋万安不讲，卢秀燕不讲，就你敢讲？为什么黄国昌不跟着他讲？黄国昌跟他是对妈姐，为什么他不讲？哇，我操！你上去呛人家，扇人家2巴掌，说你脸好臭啊！那对方说，你干嘛扇我啊？然后你就呛他说，不是啊，你脸很臭啊！你要是觉得你脸不臭，不想被3巴掌，你就说你脸不臭就好啦。你投名状是诬告人家那你还不认错，你再上去打2巴掌，哇！我晕倒了。